梅拉尼亚的幕僚长斯蒂芬妮·格里森周二表示，由于持续咳嗽，出于谨慎考虑，第一夫人将取消原定在周二晚些时候前往宾夕法尼亚州竞选集会的计划。前往宾夕法尼亚州的竞选行程原本是9月29号首场总统辩论会后第一夫人的首次公开露面。在本月初，特朗普夫妇双双确诊新冠后，第一夫人梅拉尼亚一直在白宫内进行隔离治疗。她在本月14号通过白宫官网发表声明，讲述了自己的治疗经历，并宣布包括她与特朗普总统14岁的儿子巴伦·特朗普在内的一家3口均已成功康复。梅拉尼亚曾透露，在确诊之后，她出现了身体酸痛、咳嗽和头疼等症状。但与特朗普总统前往医院接受治疗不同的是，梅拉尼亚选择了服用维生素和健康食品的自然疗法。由于白宫医疗部门尚未公开第一夫人最新的健康状态，因此她在周二因持续咳嗽取消竞选行程的消息，再度引发外界对其健康状况的担忧。由于梅拉尼亚的缺席，特朗普的几位成年子女将在接下来的助选计划中扮演更加重要的角色。伊万卡·特朗普将在密歇根州、威斯康星州、北卡罗来纳州和佛罗里达州为父亲助选。埃里克·特朗普将前往新罕布什尔州和密歇根州。小唐纳德·特朗普将在北卡罗来纳州和宾夕法尼亚州举行活动。